大家好，欢迎来到我的频道塔罗的地狱，我是 Nico 啊。那我们今天要占卜的课题是在2024年会有什么大事发生？那你们又会有怎样的成长和转变呢？在我们面前呢有3组牌，从左到右分别是第一组牌、第二组牌、第三组牌。大家可以根据自己的直觉选择和你们连接最紧密的一组牌。稍后的话我会做出一个解读。那么大家在选牌的过程当中，可以在弹幕上打出领取好运来领取你们的专属好运。好，那我们现在可以开始选牌了。大家好，欢迎来到第一组牌啊。第一组牌，首先呢，我抽到的这个圣杯3啊，这圣杯3，我觉得可能24年会有一件大事发生，可能是你们会结婚，或者说会过一个非常有意义的生日，举行一个典礼啊，有一点像是那种庆功宴的感觉。成功达到了某个目标之后啊，可能你们会和你们身边最亲密的好友来分享这个消息。当然，圣杯3它也有对应到你们在24年会极大的扩展自己的朋友圈和生活圈啊，会认识到一些新的朋友，而且你们的社交能力会有一个明显的增强，就是会更愿意走入到人群当中去，更愿意和这个世界产生更多的连接。圣杯3其实也对应的是一个合作会达成啊，就是这个合作会有一个中间人牵线搭桥。那么可能是你们促成的一个合作，也有可能是另外的一个人让你们和另一方就是促成达成这种合作都有可能啊。而且促成的这个合作对你们的事业和个人发展有非常大的推动作用啊。第二张牌呢，宝剑3啊，我觉得24年你们可能会亲手结束一些之前消耗你们的人和事，因为你们的心脏上插着3把宝剑，代表的是你们之前可能一直过得很压抑，或者说反复的被某个人、某段关系，或者说某个事情所伤害。24年其实最重要的是彻底的斩断这种联系，结束内耗，不要让伤害重蹈覆辙，你们会走出某种重复的诅咒轮回和循环啊。宝剑3的话，我觉得你们也要注意啊，就是不要熬夜过量的饮酒，暴饮暴食，这可能会对你们的心脏或者说心脑血管产生很大的负担啊。而且宝剑3我觉得可能对应的是24年你们会之前反复尝试的一件事情最终会成功吧。那么这张星星牌啊，它代表的是否极泰来啊，因为就是说宝剑3代表的挫折可能意味的是在24年会迎来新的希望和曙光，绝望的冬天往往会孕育希望的春天，所以说24年是苦尽甘来的一年啊，你们是能够看到新的希望，或者说问题解决的曙光会出现啊。尤其是在你们人生的关口反复徘徊了很久之后啊，这张牌有一种茅塞顿开的感觉在里边。我觉得是有些事情你们想了很久，但是在24年会恍然大悟，会有一种顿悟的感觉，就是极致的清醒，能够看到事物发展的规律和本质啊。你们的思维可能会产生质的飞跃，会从某种思维定式和模板里边跳出来。星星牌这张牌，如果说你们23年走了一段弯路，24年那么就会重回正轨啊。就是24年的你们其实是重新开始发光，被看到，或者说你们才华逐渐释放出来的过程，有一种压抑了很久的能量重见天日的感觉啊。星币6呢，就是24年你们可能会达成一个很重要的交易吧，这个交易会让你们得到你们想要的东西，而且我觉得星币6它可能是就24年它的主题是会和某种贸易有关的，可能会达成一个很重要的合作，或者说你们会尝试着做一些和电商啊、物流啊相关的这种交易，或者说你们会主导一个交易达成啊。总而言之，这张牌代表的是24年会开启一个新的财运，并且星币6我觉得你们会从消费者转变为一个生产者吧，会开始创造或者说赚到属于自己的第一桶金。而这个星币国王呢，就是24年你们会经济独立，或者说如果你们已经经济独立的话，那么星币国王就说明你们的财富会更上一层楼啊，有可能会赚到一大笔钱，因为这个星币国王头上顶着的这个巨大的星币啊，要么就是第一桶金，要么就是掌握了某种生产资料，能够给你们带来源源不断的现金流。而且这张牌可能也是你们发现了某种商机、某种宝藏啊，所以24年这组牌我看到你们可能是会从无产者迈向有产者，从消费者变成生产者，都是非常关键的一年。你们的身份定位都会发生一个巨大的改变啊。那么权杖侍卫呢，我觉得它是这张牌有一种返璞归真的感觉吧，重新焕发，或者说找到了你们年轻时候的那种冲动啊，可能会有一场说走就走的旅行，或者说谈一场像小孩子一样的恋爱，能够让你们重新找到那种幼稚的但是无比美好的状态里。
所以说你们在心态上呢，2024年按道理来说你们是长大了1岁，但是权杖侍卫啊，我觉得你们心态反而会更年轻啊，会用一种简单的心态去对待复杂的人生，重新变成小孩子不在乎目的和结果，只是去做一些能够让你们感到轻松快乐的事情，不再背负那么多的压力啊。就是你们可能不再想当一个成年人了，你们想重新变回小孩子。24年可能会选择去做一些别人看来很幼稚，但是却能够让你们真正感受到快乐的事情啊。所以说，我觉得你们会真正的放下吧，真正的变得通透啊，看开很多事情，活在自己的世界里，而不是活在别人的眼中。会彻底的解放自己啊，用一种全新的角度去看待这个世界，找到一种重新爱上这个世界的理由。其实有时候往往这种真正的成熟不是完全摆脱幼稚，而是因为你们不再在别人面前展示自己的幼稚而感到羞耻啊。所以说我觉得这个权杖侍卫也意味的是一种坦率吧，就是你们会活出自己想要的那种状态和模样，不会在意周围人的感受。极致的成熟反而是回归到一种简单和真诚的生活里面嘛。然后这张力量牌呢，我觉得它是你们在24年是终于可以拥有一种坚定的决心去做某件事情了，不再犹豫和徘徊啊，而且还有一种很强的力量在推着你们往前走啊，就是你们是那种看起来很温柔，但是内心非常坚定的人。所以24年你们会不动声色的去做一件事情啊。其实我在这张牌上我看到的是一种磅礴的生命力啊，由内而外通透的就像一块璞玉。你们永远能够找到重新出发的理由啊，永远能让自己重新爱上这个世界。权杖国王呢，我觉得24年你们可能会遇到一个人吧，他是一个火象特质的人啊。这个狮子、白羊或者说射手啊，他是一个主导者，你们可能在这个人的带领下会去做一件事情，可能是你们的这个领导或者说老师啊，而且在这个人的影响下，你们在自己的事业上会做出一个很大的成绩，把他看作是一个良师益友啊，一个灯塔般的人物啊。火象能量的话，就是非常有激情的、有生命力的，你们会被这个人所感染啊，摆脱一种浑浑噩噩的状态，重新让自己振作起来，可能会受到这个人的影响，从而走出某种精神的内耗和困境。女祭司啊，我觉得这张牌啊，有一种就是24年你们灵性被打开的感觉，就是你们内在的这种精神感知力会有一个大幅的提升啊，有一种敏锐的感知能力和洞察能力啊，甚至能够提前看到事物发展的规律，趋利避害。所以我觉得24年你们可能是会尝试去预测未来，或者说你们自身的灵性智慧会让你们做一些拥有疗愈属性的工作啊。我觉得你们会和这个世界保持着一种微妙的距离，既投身其中又置身事外。而且我在这张牌我看到的其实是一种柔软的松弛感，就是某一件事情激活了你们内在的灵性智慧，打开了你们混沌的身体，让你们的身体与力量融合，调节内在，清除杂念，然后就能够感受到当下的一种平静的状态，让你们收获到内心当中的一份安宁。好，那这就是我们这期视频的全部内容了，非常感谢大家的收看啊！如果你觉得我的视频对你们有帮助的话，可以在我的视频下方留言点赞，或者你们的支持就是我最大的动力。那我们下期视频再见，拜拜。大家好，欢迎来到第二组牌啊！第二组牌首先是这个权杖女皇啊，我觉得24年对你们来说最重要的一件事情啊，一件大事就是会彻底的摆脱某种依赖，让自己无论从精神上还是物质上都真正意义上的独立起来啊！因为这张牌有很强的火象能量，所以说你们24年可能会大张旗鼓的做一件事情，或者说在一个很重要的项目上呢，会在你们的主导推进之下顺利的完成啊。其实女皇她也有一种站在舞台上去闪耀的感觉，所以24年是你们大放异彩的一年啊，一定是在某件事情上会做出巨大的结果，然后让你们收获到前所未有的关注的。宝剑国王啊，这张牌说明你们在思考和酝酿着什么啊？我觉得24年你们可能在经过深思熟虑之后会做出一个很大的决定和改变啊。那这就是你们人生的一个变盘点，就是当你们在筹划着某件很重大的事情，或者说在等待着一个机会的到来，有一点像是那种守株待兔的感觉，就是你们好像就是那个猎人，你们知道猎物会来，但是你们不知道他什么时候会来，所以说你们就按兵不动的守在某个地方，然后等这个机会出现的时候，你们就会抓住它，然后利用这个机会一飞冲天。宝剑五呢，我觉得可能24年你们会吸取到过去之前的某种经验和教训，就是说过去走过的弯路，它其实也是一种必经之路啊，你们会从中得到成长，就是24年你们不会重蹈覆辙了。
而且宝剑五它象征的是某种破裂的东西会重新的被修复啊，破镜重圆，可能是一段关系会被修复啊，两个人重归于好啊，误会解除，也有可能是你们之前放弃的事情24年会重新捡起来。这张宝剑五代表的是被闲置的东西，它会重新的被你们捡起来，然后被你们能够学以致用的感觉啊。当然你们整个人也会焕然一新的感觉。权杖四呢，我觉得它应该是你们24年会认识到很多新的朋友吧，或者说你们会融入到某个环境当中，被某个团体所接纳。这张牌给我的感觉就是24年你们会从自己的世界里边走出来，和更多的人建立连接，主动的去合作啊，整合资源，建立你们的人际关系网啊，这会给你们带来一些意想不到的机会，甚至是桃花。愚人牌的话，我觉得可能24年你们会迎接到一个新生命或者说这组牌你们家庭当中会迎来一个新成员，有人在24年会成为父亲或者说母亲，会拥有自己的小孩。那么星币二呢，就是24年的你们其实是身兼多职的一种感觉，可能在2个地方来回的往返奔波，或者说在主职工作之外去做一个副业，可能是你们在上学的时候就会开启一个双学位，它代表的是2件事情同步在推进并行发展。所以说这2张牌代表的就是你们2024年做的2件事情都可以把它处理得很好，游刃有余的感觉啊。那么星币四呢，我觉得就是24年你们是有着某种你们想要守护的人或者说守护的东西啊，它是有一种在为了某种爱某种信念在奋斗的感觉。所以2024年最重要的事情就是你们会突然的发现你们可能拥有了某种能力去守护你们爱的人，或者说捍卫你们所坚守的某种东西、某种信念、某种价值观。所以星币四可能也对应的是你们的手上会突然的多出一大笔钱，或者说有资源能让你们去调度和分配所以说星币四你们在24年可能是能够攒下一大笔钱，或者说用攒下的钱去投资某个项目，让钱变成更多的钱。所以说星币四可能你们在24年会找到一种更为轻松且高效的方式去赚钱。那么权杖骑士呢，我觉得这张牌是你们内心当中有着某种非常强烈的渴望在驱动着你们去做什么事，它有一种势在必得的感觉，就是只要你们敢想，只要你们的愿望你们的想法足够坚定，你们就可以实现它。所以2024年最重要的变化就是你们整个人会变得勇敢起来吧。这种勇敢呢，其实它不是无所畏惧，而是你们有某种敬畏感，或者说仍然心存恐惧，但是你们能够克服这些恐惧带来的影响去做对的事情。所以说24年的你们是勇敢无畏又自由洒脱的，你们不再被约束在别人的规则里，而是在漫步在自己的节奏里。所以说24年你们会变成一个非常完整且独立的个体就是一个人的完整度就是他的富有度你们的就是说你们能够多大程度上的释放自己，你们就能够拥有多大程度的心灵自由，有所为有所不为的拿捏不被左右，不被定义，不被束缚，也不被框架，你的感觉你做主这就是这个权杖骑士给我的感觉。然后这个 Hermit 就是24年其实你们是最重要的一件事情，我觉得就是你们能够获得内心当中的宁静它不是你们在这个世界里拥有多少，而是你们能够放弃多少。就是你们真正舍弃的东西越多，你们就越富有，它是在做减法，回归到自己的过程当中所以这个隐士我觉得24年你们可能会更加注重对于自己的精神身体的保养保护，有一种开始养生的感觉，就是不再放纵自己了或者说不再过分的透支和消耗自己的身体，更重视自己身体的感受。你们会通过这种方式重新获得一种掌控感，对于生活的掌控感，对于秩序的掌控感。这个时候你们会发现快乐不是通过放纵得到的，真正的快乐源自于你们内心的宁静，源自于你们对于诱惑和快感的某种克制有一种清心寡欲的感觉，但是这种方式会给你们带来一个更加健康的生活方式和生活状态。好，那这就是我们这期视频的全部内容了，非常感谢大家的收看。如果你觉得我的视频对你们有帮助的话，可以在我的视频下方留言点赞，或者你们的支持就是我最大的动力。那我们下期视频再见，拜拜。大家好，欢迎来到第3组牌。第3组牌首先我们抽到了一张愚人我觉得24年的话，可能对你们来说最大的一个变化就是你们会被解放。24年是自由的一年你们能够选择自己喜欢的方式去生活所以第3组牌自由是24年的一个主题你们会从某种重复的活动当中解脱出来。
可能你们还会去很多的地方旅游，开阔视野，或者说去学习一些你们一直想学的东西，就是会让你们自身变得丰盛起来啊。24年对你们来说是一个探索的年份啊，能够看到一个更大的世界，并且从更大的世界当中看到自己。所以于人的话，我觉得之前你们可能在背负着一些很沉重的东西往前走，但是24年会豁然开朗，不需要承担某种责任了，有一种如释重负的感觉。所以24年一定是解脱的一年啊，是轻盈的一年，还会感受到一种类似于时光倒流般的体验，就是说自己的身体和心灵都变得年轻起来了，某种活力被唤醒，重返青春的感觉。第二张影视呢，我觉得24年比较重要的一个事情就是可能有一个人会提着灯来找到你们啊，他手中的这盏灯可能是这个人会教给你们一样很重要的东西，或者说这个人会带来一个机会啊。我觉得这张牌暗示着24年啊，你们身上的某种特质和才华会被看到，会被发掘，会有人提着拿着某个很重要的东西找到你们啊，会照亮你们前面的路啊。当然这盏灯，我觉得它可能也是和你们内心当中所坚守的某种信念有关，就是24年是会发光的。这张牌给我一种拨云见日的感觉啊，就是说它会带来希望感和曙光，你们会从一段长长的黑暗的隧道里边走出来。然后第三张牌皇帝啊，应该是会有一个德高望重的人在24年助你们一臂之力啊。我觉得皇帝他是一个长辈啊，或者说在一个领域当中非常权威的人物，非常有话语权啊。你们可能会和他在24年有某种合作，或者说在他的羽翼之下拿到一个项目的大结果。然后第四张牌星币6呢，两种可能啊，第一种就是你们24年可能会得到一笔投资啊，或者说有一笔雪中送炭的资源，也有可能是你们会找到一个非常重要的合伙人、投资人的感觉啊。还有一个呢，星币6的话，我觉得它可能代表的是某种分享，就是你们会把有价值的内容、作品、理念或者说信仰这种东西分享出去，会有人来追随你们，就是你们会自身会成为一个创造的中心啊。然后这些追随者会因为你们分享出去的这些内容找到你们。你们会找到和这个世界建立连接的一种新的方式啊！这种方式它不仅能够让你们实现自我价值，还能够让你们创造新的价值。你们会用自己的亲身行动去造福一方的感觉啊！星币6呢，我觉得还有一点就是有点像是那种慈善公益类的活动，你们通过分享来创造价值，来帮助别人。可能说你们24年会有一个很重要的转变，就是你们会成为一个公众人物啊。然后这个宝剑女皇啊，她这张牌有一种说一不二的感觉，就是下定了某种坚定的决心啊，绝不后退，绝不妥协，也绝不退而求其次。这个正义就是24年对你们来说可能是，你们之前被委屈的、冤枉的，一些事情的话会，或者说曾经伤害过你们的一些事情，24年的话它会有一个修正。就是你们可能会得到某个人的道歉，得到赔偿，得到你们应该得到的那些东西，有一种沉冤昭雪的感觉。因为24年正义牌就是正义会来到啊，我觉得就是你们会得到公正的评判，对某件事情的可能是某种纠纷、某个官司、某种财产的这种纠纷，在24年会尘埃落定啊，你们会得到一个公正的结果。然后圣杯6，我觉得24年你们还会找到一些简单的快乐啊，我觉得圣杯6这张牌就是24年你们可能会和一个之前的好朋友恢复联系，可能是一个童年的玩伴，就是你们在24年有机会去做你们小时候一直想做的事情，就是去实现一个自己在童年时候的梦想啊。你们的心态会变成小孩子，会变得更简单、更纯粹，用一种最简单的思维去处理那些最复杂的事情啊，有一种返璞归真的感觉啊。星币骑士呢，我觉得24年你们还会遇到一个土象特质的人，这个人可能是一个桃花，也有可能是一个贵人啊，他是土象能量，摩羯、金牛、处女啊。那么这种土象能量会让这个人变得非常的可靠，就是你们可能会通过遇到这个人，他会给到你们一种安全感或者说归属感啊，就好像是你们拥有了一座靠山一样啊。他是一个非常怎么说呢，有点完美主义啊，或者甚至是有点强迫症的人啊，但是非常的优秀。你们在这个人的身上能够看到一些非常可贵的责任感，会被这个人的能量所感染，让你们之前浮躁的心也变得踏实起来，能够踏踏实实的去做一些事情。所以我觉得星币骑士啊，就是说它也是一个沉淀的年份吧，就是你们会把之前的那些很浮躁的流于表面的东西真正的沉淀下来，真正的变成你们自己的东西啊。
我觉得你们之前可能有这种感觉，就是有一些机会好像是触手可及，但是没有抓住。其实还是自己的基本功不够扎实啊，导致和一些机会擦肩而过。所以星币骑士也对应的是24年，你们不会让那些机会凭空的出现又消失啊，你们会抓住他们。而且呢是那种会留出很大的荣誉，就是游刃有余的去抓住一些机会，而不是说可能要依靠一些运气，就是因为你们自身有足够的实力和基础啊。然后星币2，我觉得24年可能你们会在出现的2个不同的机会当中选择一个，或者说你们会做2种不同的方案和规划，在24年共同去执行这2件不同的事情，2个项目你们可能都能游刃有余的做得很好。权杖8呢，我觉得24年它同样也是高歌猛进的一年吧。它是这张牌，它一定是集中精力办大事的感觉。就权杖8，它会有非常快速的、猛烈的突破啊。就是这一年完成的事情，可能比你们过去3年加起来都多。而且权杖8的话，我觉得可能有人会在24年会闪婚啊，或者说会迅速的爱上一个人。有可能是事业上面的突飞猛进吧。总之，权杖8它是憋着一股劲儿的，会在24年释放出来的感觉。然后圣杯7呢，我觉得就是这张牌呢，可能是关于你们内心当中的某种渴望会被释放出来吧。它就是有一种，就是变成一个黑化版的自己吧。就是在你们经历了一些事情之后啊，因为你们之前在一些事情上面过于善良，导致你们的利益受到了损害，或者说因为你们过于善良，导致你们没有办法去守护那些你们想守护的人和事。所以说在经历了一些黑暗之后啊，你们可能戴上了一个面具，整个人也会变得有一点无情的感觉啊。就是你们不会再被随意的拿捏，能够干净利落的去处理那些黑暗的事情而不受影响，并且有能力去保护自己在意的人啊。就是你们不会被黑暗奴役，你们会利用黑暗去保护自己想要保护的人，或者说达到自己的目的。星币5呢，我觉得就是你们会找到一个能够无条件爱你们、支持你们的人吧。这张牌给我一种相依为命的感觉，就是会有一个人持续的陪伴在你们的左右啊，能够在一段高质量的人际关系里边得到一些温暖和鼓励。好，那这就是我们这期视频的全部内容了，非常感谢大家的收看。如果你觉得我的视频对你们有帮助的话，可以在我的视频下方留言点赞，或者你们的支持就是我最大的动力。那我们下期视频再见，拜拜。